大家早安。早安。今天是第二天的早上，给大家看一下饭店的早晨。天哪，好漂亮哦，一片雪白。那里有超多人在滑雪，大家看到那像蚂蚁一样这样动了吗？那个都是人哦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来化妆。反正我们在来之前想说，北海道小樽是负二度，那我们是六度。飛行機モノで是，然后我们还要回熊本，熊本二十几度。这次旅行气候根本像坐云霄飞车一样。那这两天我们用的都是资生堂东京柜给我们试用的殿堂级明星商品 ，Maquillage 的新姬新妹轻雨粉饼和新姬新妹平衡持妆控妆前乳。我们先用的是平衡持妆扣妆前乳。第一天因为昨天比较忙，没有时间化妆给大家看，所以我们今天早上再来拍。サラダね。有点稀碎呢。这是控油的妆前乳，所以在粉饼之前可以擦。すごいなんかすぐ馴染むね。它涂起来没有负担，因为一般妆前乳我本来都会用海绵这样推，可是这个用手推就好了。这个是我用手推的，我完全不会卡。サラサラだからすぐ伸びるね。最近非常有苦使我们啦。嗯。每次厂商找我文章都可以用，文章是最大受益者。油っぽくなるからさ、これサラサラのやつの方がいいんだよ。一年四季都可以用。擦完妆前乳，现在我们要用的是粉饼，是 Maquillage 的新姬新妹轻雨粉饼。这个粉饼我自己超喜欢，因为它超轻的。一般粉饼的厚重感都会很重嘛，可是这一款就不会，很细的粉。然后因为里面有加精华液的关系，它也会很比较保湿。因为我们昨天也是坐飞机嘛，然后就完全都不会干，我一整天都没有。补妆，它可以很好的修饰毛孔。嗯，文章擦得好认真。見て、半分でやってみた。文章好专业哦，还知道要用一半。这边的话是文章有画，然后这边是文章没画，大家应该感觉出来那个差很明显吧？ここでも線あるでしょ。YouTuber。ゆうちゃんよりも YouTuber してるわ。文章好厉害，文章比我还会介绍。我都没想到要画半边，めっちゃ綺麗になった，对不对？綺麗になったけど自然，一般的粉饼嘛，都很容易在这里卡粉啊什么的，这个就不会，因为它的粉很轻，所以用起来感觉就像慕斯那样子。文章的毛孔直接消失，因为有妆前乳的话，持妆效果更好，服帖度也更好。我之前有一次就是懒得擦这个，我直接擦粉饼，结果还是有擦啦。所以大家在化妆之前一定要记得擦妆前乳。现在的时间是早上八点，现在我跟文章会吃早餐，在二楼。那早上是六点半到早上九点四十五，我跟文章从昨天。就一直被学生和阿玲说，为什么你们都不会脱妆？我都跟他们说，这次化妆品我会发影片，你们要看了。这里的早餐也是buffet，有汤，还有很多饮料。沙拉还有一般日本比较常见这种马铃薯沙拉跟洋葱，很多其他自助式的小菜。它除了这种比较和风日本之外呢，也有这种比较洋式的意大利面跟香肠，还有这种面包，面包的种类很齐全哎，吐司还是这样一个一个分开包装的。这个是文章超喜欢的巧克力面包，而且白饭是北海道产的。看起来很好吃哎，日本的白饭真的最好吃。文章每次拿白饭都一起拿海苔吃，我觉得他真的是很日本的日本人。我们现在来买土产，他们这里有可以试吃的，这天妇罗。文章吃第二个了，好买。文章找一个，这笔好好笑。昨天晚上有下雪，所以现在雪很松，完全不会滑。昨天超滑的，哇，好漂亮哦！ただの道だけで喜んで。这个超可爱的，如果你装热的饮料的话，这杯子会变粉红色；你装冷饮的话，这杯子会变蓝色，超可爱的。小樽还有好大间的史努比咖啡哦，这个北果楼也是超有名的，我之前也有来。那个？这个？哦，对，文章超喜欢吃这种巧克力饼干的，泡芙。泡芙，这泡芙超酷的，下面有卡士达，上面有鲜奶油。我自己是不太喜欢吃鲜奶油，可是闻到超喜欢。还有那里的哟。文章就是超爱吃鲜奶油，他连去喝新冰乐都要鲜奶油加到满。ふわふわ。なこのクリームね、牛乳っぽいよ。これも生クリーム甘いのかなと思ってたけど、牛乳食べてるみたい。違うね。牛乳でしょ？うん。是死甜ね、然后有没有怪味？好吃。ね、動画で撮るとあなたコロッケ食べてるみたい。なんで？コロッケ。双线泡芙。超好吃。这家北果楼很有名，它最有名的算是年轮蛋糕啦。但是我跟文章对年轮蛋糕都还好，所以我们就比较喜欢这种泡芙啊，或其他棒蛋糕这些制品，也很好吃。这是日本新的消费税的规定哦，如果你在店里面吃的话，消费税是10%，那你外带的话是8%，这个大家要注意一下，金额不一样。我跟文章吃泡芙的同时，观光协会的人送文章，他刚
刚才说很想吃的东西，怎么大家都这样宠文当？就当这个好吧。你回去可以吃得很开心哎，这个开心。现在要去的是大正哨子馆，那个雪人好萌哦。好啦，不要模仿它，这感觉很不像是现代的东西。它这里有写不可以戴着手套触摸，真的觉得北海道很不像日本，像另外一个国家。这个十二生肖的好可爱哦，这个是真的还蛮想要的，放在家里还蛮有情调的。这个讲一点，对，你可以不要说我像鸡吗？我频道里面导这个桥段几次，小镇超会行销，像阿拉奇五个成员他们有各自的代表色，他们这样做，然后粉丝就会来买。这里是卖音乐盒的地方，蒸汽时钟，这里的音乐盒都是些日本的名曲，像我知道小镇很有名，就是像这样子有阿拉奇的歌，这一首是 One Love， 刚才文章转了迪士尼的，文章很喜欢迪士尼。哇，这个馆内整个好漂亮哦，文章挡住了，面包超人。好像小孩子，最会行销的小尊也是有卖阿拉奇的歌，而且他们很贴心，就是如果这里没有你要的歌，你可以跟店员说，他们会帮你做一个那首歌的音乐盒。那你又是蒙奇奇，没加你贴的。这里的灯光用得好温暖哦，在这种地方真的会有在旅行的感觉，可以忘记一些平常的烦恼。贴吧呢，漂亮，雪好漂亮哦。啊，気持ちいいでも、やってみ。好冷哦，好冰哦。这北海道超有名的鹿桃，大家应该没吃过，有看过。刚才外面有发车巧克力试吃，它里面吃到点茶香哎，很好吃。六花亭这里也是爆炸有名的，六花亭最有名的就是他们的葡萄干夹心饼干。刚才阿玲跟我们说，她每次来六花亭都会买这个，因为里面是有各式各样的欧米亚给，然后这个是在机场没有卖的，只有这里才买得到。好吃。今天中午我们要吃的是塔克诺斯喜，这是观光协会的人推荐的。这间西本先生很推荐，是因为斯喜沙西米那种东西是用小尊制的，很漂亮的玻璃装盘，真的是很小尊风格。对啊，我点的这个是 I know the don， 它可以自己选四个你想吃的食材，还蛮好的，因为一般握寿司很难点到自己全部都想吃的，这种就很贴心。而且这里整个布置很昭和哎，很有那种日本的感觉。这个是小尊的特产飞鱼的生鱼片，看它的盘子超漂亮，可以在盛产玻璃的小尊用他们的这盘吃寿司，真的是很特别的体验。これが神村さん、これ金村。寿司师傅整个讲不完，他很嗨的跟大家介绍那个玻璃。来了，文章的 AB 天东，这里有几只虾？一二三四五六，有六只虾子。好吃，プリプリ，真好。暴风式狂吃，这是我点的海鲜冻，而且他们这个碗也不是一般的碗，也是这个小尊的玻璃，这个握寿司的盘子也是小尊的玻璃，这个盘子一个7000块日元，午餐很好吃哎，好吃。待会来小镇的话，推荐你们可以来吃这家海鲜。なんでこんな海鮮美味しいやろな、と思いながら。ねえ。我们现在终于要离开小镇，然后他们的车子很酷，都是可以移动的。对，就可以换方向。接下来到新千岁机场要坐1.5小时的电车，然后因为一定要坐交通工具，文章已经戴好口罩了，我也戴好口罩了。现在我们在新千岁机场要买土产回去。文章喜欢的土产就是非常观光客，就是白色恋人啊、薯条三兄弟这些。你爸看不看不懂？一个白虾，一个我这个酱。因为文章想有那个盒子，所以买超大盒的。我这边讲什么啊？太久不耐的。我们现在要坐飞机，准备要回福冈。我们到福冈机场了。我们刚从超干的飞机下来，给大家看一下文章现在的肌肤状况。文章现在的肌肤状况还是非常的完美，虽然有一点沾到口罩上面，但是整体来说还是没什么问题。然后我整体的状况也都很好，而且还蛮保湿的，就不会油，保湿的，就整体的妆容都还蛮完整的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要去吃饭。我们现在要在福冈机场吃晚餐，因为已经连续吃了2天的海鲜了，所以我们今天吃洋食跟和食。我们点了超有名的黑豚饺子，おいしそう。天哪！那你怎么一点都不会说？那下一个换你说。ルちゃん来啦！ルちゃんはハンバーグと卵とグラタンにしました。天哪！结果文章也只会说天哪。文章的亲子冻，这个蛋一看就知道是好吃的。这个是文章在博多车站买的欧米亚给他说一定要给我吃吃看，这个超好吃，像这样子的鲜贝，有时候也是有阿麦的，好辣。
好了，谢谢。我们两个现在已经回到我们熊本的家了，这是北海道小樽，我们两个都玩得很开心，而且是我们两个第一次一起去小樽，留下很好的回忆。那我们就简单讲一下这次用马基亚吉的感想，因为这次我们其实从很冷的北海道，然后到很干的飞机，然后再到比较湿的福冈跟熊本，就这样子，大家看妆容完全没有掉，而且还很明亮哦。这个我是完全没有调色、没有修的，因为文当是油肌，所以一开始的控油妆前我就把它擦得比较仔细，然后文当也是一整天，我们两个都完全没有补妆，也都没有掉哦。所以这次资生堂马基亚吉新机彩妆过关，过关。那就这样子啊，大家再见，晚安，拜拜。拜。大家晚安。妈。君と終わらない歌を歌おう。たとえ夜が明けようとしても、お祭り。